阿姨，这个毛巾要不要了？地上这个毛巾首先地上有点湿的，我给它在这里踩的。哦，你踩着擦地的是吧？是厨房专用的地毯，然后也没铺，你看有没有必要铺？那个不用铺啦，等一下我拖的时候就不方便了。铺上就没那么油。这个啊？对，就是说只铺那个靠着柜子边上这么窄，没那么油，每天都要清扫的。不铺是吧？对。你把那个保姆的那个身份证发给我，然后电话号码发给我。登记身份干什么？去香港他不是要有那个居住证吗？哦，对对，难怪我说你们那边现在最近这几天好多人说要登记保姆办居住证。他是什么文凭呢？他是初中文凭。初中文凭要社保满1年跟居住登记满1年。我刚给那个社区打电话了，社保也要满1年。那就算了。你下次回老家了可以办一下，老家是没有限制的。到时候吧。哇，昨天的西瓜不能要了，丢了。人家说不能吃隔夜西瓜，哈密瓜。哇塞，坏掉了。是冻的。冻的吗？冻的，真的。这里呢？这里这个应该早就这样子的了。对，这个也坏了。拿来中午给它切。早点扔了吧，扔了。中间这一点是坏了，不要了。有1个多月了。对，放得太久了。豆腐也坏了，好像有些吃的早点把它吃掉就好了。这里头味儿也好大，把它收一下吧。一打开就一股味儿。这个也过期了，不能要了。它很少会冰箱会有这么大味道的，之前从来没这样过，也不知道是什么食材散发出来的味道。这样子一清，应该就没有异味了。师傅，洗洁精。洗洁精没有了，洗洁精也要提前买了。抽纸也没有了，好像我买一些。还有没有其他的？还有洗衣液、洗洁精、抽纸。阿姨，你知道吗？我说要去香港，很多人私信我，让我帮他们带我东西。我在想，我敢不敢带？一种擦那个狐臭的，擦止汗的那个。要的话，我看有没有，有的话给你买。你得给我带1瓶过来。你不是血糖有点高吗？你要不要带一些其他的？现在我有药的。我婆婆也是血糖很高。跟他们说我们不要吃米饭，但是不吃米饭怎么受得了嘛？没力气哦，不吃饭。反正不吃米饭受不了。像我们平常最不吃的是香蕉、葡萄。我给你推荐几种水果，莲雾、什么番石榴，我觉得这种水果应该糖分都很低。番石榴可以吃的，莲雾。莲雾是什么？莲雾也是一种水果，你没吃过吗？莲雾我都不知道。那我下次买给你试一下。这个立起来它就可以了，玻璃就不要了吧，玻璃好危险，阿姨，我很害怕摔碎。是这个东西。对，很危险，是滑的啊。对，这个有个口不太好，然后其他的味道会串进来，拿那个袋子换一下。你还没见过我婆婆，她什么时候过来？她5一以后，5一我们还要回老家，就是有2个亲戚都要结婚。你这个燕窝是可以煮吗？对，可以煮的，有专门煮燕窝的那个锅，在那个柜子里面。每次可以炖2个，你一个我一个。这个是豆角，干豆角炒着很好吃的，干豆角泡起来炒。这个就是萝卜干，可以往这个袋子里装，不用拿新的啦。你再放着玩吗？混在一起。我看看你。对，这个完全密封起来，防止串味。这是老家的辣椒油，我们老家爱喝羊肉汤、牛肉汤。好了。阿姨，以后的垃圾你就全部到晚上再倒，不要中午倒垃圾了。天气越来越热了吗？念念他们下午回来，他会吃水果，扔在垃圾桶里头就会有虫子。这样一收拾冰箱就舒服了，很久都不用弄了，只要维护好就行了。这样它就不串味了。对，这种袋子挺好用的吧？这个袋子很好用，而且可以反复用啊。对。干了一件大事，算大事吗，阿姨？买点冰激凌吧，把冰箱给填充一下吧。老板，打折吗？哦，8折是吧？
零糖，买几个给阿姨，各要一个口味吧，就这些吧。啊，有点多。这么多要帮你送过去吗？可以送吗？可以啊。哦，那可以。可以了啊。好好啊，服务这点东西还帮我送一下。这都是应该的啊，生意就是要这样做嘛。我送过来了，他们送就不容易化啊。没有糖的冰淇淋，你要不要试一下？不吃了，很不吃冰的，啊？很冰，我的牙有问题，不吃。那只能我们来吃了。那个设计图出来了，你要不要看看？设计的图纸，嗯，对，这个房间的吗？嗯，来看一下。它这个是他出的图，这个是窗帘这边，窗帘嘛前面对，这个门进来就是这边是这样，然后整个这边是柜子，然后这边就是窗户。然后这边不设计了一个桌子，上面可以放点化妆品啊，那好漂亮啊！可以吗？可以这样啊，当然了。你觉得要不要修改？